因为每一个化妆手呢，其实负责的部分都不太一样，所以顺序你们要搞得清楚。看到男生帮人家化妆，有没有觉得非常的神奇？这就是爱多美的魅力，好不好？我秉持谦卑服务。好，这个各组队自己去要求，塞奶子人要求分数哦。哎，时间过了一分钟了，时间过了一分钟，我们后面的那个化妆手也可以稍微蹲下做休息哈、哦，稍微蹲下做休息。